婚，都说婚姻是什么爱情的坟墓，不结婚，不结婚那就是死无葬身之地。职场满分，爱情零分的大龄剩女，傻到完美恐婚男。爱情婚姻皆是坟墓，说不想结婚，结婚就是一照妖镜，婚前你甭管怎么美好，婚后全部暴露出来。他们能战胜心魔，修成正果吗？咱们结婚吧，7月6日晚间8点，未来综合台。